最近看到胡歌新拍的硬照，我们胡歌的颜值简直没话说。胡歌骨子里有种很东方的含蓄感，在这么多的西方硬朗面孔的夹击之下，气质简直酥得不要不要的。第一眼小编就看到胡歌这张俊朗的脸，果然气质是无人能敌，气质什么的果然合照的时候最能凸显了。老胡的帅是气质型的啊，许多网友纷纷评论，我胡好帅，真的气质一点都不弱，这大概就是他的魅力吧。希望胡歌能给我们带来更好的电视剧，很期待哟。